说起来就离谱，在凌晨2:10，一位玩家在刚刚创建的新世界中完成了自己的基地，虽然看着比较小，但里面该有的都有。那么按照生存流程，这下一步自然是外出冒险。随后玩家来到阳台，以确定探索的地方。而就在这时，远处山脉上的一棵树吸引了他的注意，玩家当即决定去那里看看。殊不知就是这一决定给他带来一场可怕噩梦。很快玩家便来到了附近，但抬头望去却发现那棵大树有点奇怪。山顶的积雪地带确实会生成树，只不过基本都是云杉树，就跟雪原群序一样，而这棵树却是橡木。玩家想了想，这可能是距离平原群系太近的缘故，所以才会这样。接着玩家爬上山头，来到了橡木树跟前，而在那里有件很奇怪的物品，唱片机。怎么会有唱片机呢？玩家略有些懵。更加离谱的是，这唱片机还不叫做唱片机，叫做蠕虫罐头。玩家刚开始以为是什么错误，但转念一想，这错误应该是乱码才对，怎么可能正好会是个完整的名称呢？那现在看来，这个橡木树的情况估计也不是先前玩家想的，它的出现很可能是为了吸引玩家过来发现这个唱片机，至于这么做的目的现在还不得而知。玩家为了搞清楚这里的东西，便在附近展开了探索，因为他觉得可能是区块的问题，所以想找出更多奇怪的东西来证明这点，结果直到天黑都没有任何发现，见此玩家只好放弃。之后玩家回到了房屋，而那个唱片机他没有丢掉，而是将其存进了箱子。做完这些，他便外出猎杀怪物以收集物资。在解决几个怪物后，玩家的思绪又回到了那个唱片机上，它到底有什么用？难道里面真的有蠕虫？可怎么看都不像。而玩家猎杀怪物也是想抱出唱片来试试，但结果有些不尽人意。后面玩家拿出那个唱片机又仔细查看了一下，可从表面实在是看不出有什么，借此他只好将它当成一个普通的唱片机。接着玩家便将唱片机放到了床头以作装饰，也就是因为这个举动导致了一件非常可怕的事情发生。后面玩家想继续猎杀怪物，可不知为何今晚的怪物少得出奇，他看了几圈一直都没有找到，见无事可做，玩家只好选择休息。谁知刚躺下，他的耳边突然传来一声奇怪噪音，紧接着公屏提示周围有怪物游荡。但离谱的是，从玩家视角来看，他明明已经起来，可却无法操纵角色。从第三视角来看，玩家的角色被床粘住，并且血量狂掉。他急忙切换视角看向床上，发现那里竟然有东西。玩家很快变无了，并且游戏也随之崩溃。之后玩家了解到，他不是第一个遇到这种情况的人，而据其他遭遇者分析说，这应该是版本没有隔离导致某些数据错误所生成的奇怪物种。玩家接触没事，可一旦接触到其他羊毛之类的物品，里面的东西就会被释放，从而导致世界崩溃。好的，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赞转发关注，我是少轩，咱们下期见。